大家好，我是橘子小姐安妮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做两个小饰品的开箱。那么要问橘子最喜欢的首饰是哪一类呢？那当之无愧的是耳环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分享的呢，是我近期采购的一个 LV 的耳钉和一个爱马仕的耳钉。其实大牌的耳钉，我可能香奈儿的买的比较多一点，因为香奈儿它在这个首饰方面的设计比较的女性化，非常的女人，而且它的款式也非常多。像这个爱马仕，可能从我接触爱马仕到现在，我觉得它的耳环没有出多少新款，它的基本款就是那几款。然后还有一些那种超大超夸张的耳环，那种波西米亚风的也不适合我们日常戴，所以我觉得爱马仕里面可以让我们选择的首饰款式真的不多。LV 的首饰呢，它是非常时尚的款式，但是颜色呢也仅限于金黄色和白色的搭配，所以它的这个多变性比较少，也就是说你拥有一两对 LV 的耳环就可以了，再买多了就会觉得非常那种重复的感觉。这也是我第一次购买 LV 的耳环，所以呢这两对呢是我觉得近期我对这两个品牌比较满意的两对，所以呢想跟大家一起做一个开箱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那首先呢来看爱马仕家的这一对，之前我已经发过朋友圈了，因为有帮朋友代购这一对，当时店里只有两对，所以我就把它拿下了。这个耳环的名字呢是 O'Kelly， 它的配色其实挺多的，但是那天在店里选择了以后，我觉得这个颜色的搭配是非常干净、非常亮眼的一个颜色搭配。我现在给大家打开看呢 ，OK， 它是一个。Kelly 形状的包包做的这个耳钉，这个耳钉呢是一个三代款，最上面呢是一个小环形，是可以单独戴的，然后可以戴一个这个银色的锁扣，或者是戴这个黄色的锁扣，或者是两个颜色一起搭配。所以呢，这个耳环是有三种戴法。那么这个黄色呢，在今年的春天是比较流行的，再用黄色搭配银色呢，这个颜色真的非常的干净，而且上档次与质感。现在呢，把它搭配一下，给大家看看。好，我们来试着把它穿一下。先把这个耳扣拿下来，这个耳环是可以单戴的。然后呢，可以穿一个Kelly包上去，这样是一种戴法。还可以把这个Kelly包也戴上，这样戴两个Kelly包呢，这也是一种戴法。然后也可以单独戴一个黄色，又是一种戴法。好，这个耳环呢，总共有三种戴法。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两个 Kelly 一起戴上，给大家看一下上耳的效果。好，现在我耳朵上戴的就是这个 O'Kelly 的这一款耳环，这算是爱马仕里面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基础款了。就是后面的黄色呢刚好比前面的银色大一点点，从前面看呢就刚好那个黄色若隐若现的感觉特别好。这次选的这两对耳环呢都是很低调的，不夸张的那种感觉，然后这个大小呢刚好和我的脸型是比较合适的，我是比较喜欢它又低调然后又很精致。好，下面呢我们来开这一对 LV 给大家看一下。那么 LV 的款式呢其实也不是很多，但是呢它的款式相对爱马仕来说我觉得稍微时尚一点，更年轻一些。那么这一对呢是它的相当于也是一个基本款，但是戴上去呢非常的灵动时尚年轻的感觉。现在可以大家看看，我挑的这一对是金色的，它还有镶珍珠的，镶珍珠的相对来说呢比较女人一些，但是我有很多镶珍珠的了，反而这种很时尚很摩登感觉的耳钉比较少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个纯金色的这样一对耳钉。大家看一下，它就是一个 LV 的 V 字的一个耳钉，然后戴上去的时候呢 V 是朝外的，它稍微在这个有一侧的尖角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很小的 LV 的刻印，但是非常小，可能从摄像头里面是看不见的。那么这一对呢大家可以看简单大方。好，我现在把这一对也给大家试戴一下，打开以后是这样的，然后是要把它稍微捏一下往里面卡。好，现在呢就是我戴上的样子，好，现在呢就是我戴上这个耳钉的样子。好，把右边也戴上了。好，现在呢我把这一对耳钉都戴上了，不管是近看还是远看
都挺好看的。它这个微呢并不是很抢眼，但是它会有存在感，而且我刚才说了它很灵动，因为刚好是一个环形在你耳朵上，随着你头动呢它也会有点摇摆的感觉。所以对 LV 的基础款我特别喜欢，向大家推荐。好，我们今天关于两对耳钉的介绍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分享的好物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。